当我国第一艘航母辽宁舰正式服役后，令多少人的心激动异常。我国终于拥有了航空母舰这种装备，这是我国正在强盛起来的象征。但对这艘航母，我们也要知道，严格意义上来说，它还不能算是我国真正意义上的国产航母。辽宁舰的前身为瓦良格号，这是一艘前苏联遗留给乌克兰的未完全完工的航母，因为已经造到 70%， 很快就可以完工，但却实在因为经济乏力被叫停，这让负责建造的船厂很难受。他们不忍心看到差不多快要完工的航母就这样废掉，于是就有了后来我国拉回航母的经历。2016年，俄罗斯海军斯科罗廖夫令访华，顺便参观了辽宁舰，再转了转，看了看后，他看着辽宁舰的甲板，心情想必是非常复杂的，脸上透露着一种落寞之情。他又在思索着什么。辽宁舰所有舰载武器、近防系统、全自动多管近防炮、新型相控雷达等都已经安装完毕，舰上也能够搭载40架各式舰载机，底层至甲板10层，还有9层岛式建筑都已修缮，舰上各部门也都安置妥当，舰上所有配套设施都很完备。可能让科罗廖夫没想到的是，在没有俄罗斯的帮助下，中国成功了。回到1992年，我国在当时就已经有了购买瓦良格号的计划，在做过一些改动后，还特意咨询了俄罗斯，如果中国将瓦良格号拉回来，俄罗斯能否提供一些帮助。俄罗斯最开始并没有给出明确答复，后来回应对瓦良格号的改进升级需要费用1亿美元，在当时也就相当于现在的70亿，这让我们很难接受。又过了1年，我国一支代表团出访俄罗斯，在谈论中又提及到了航母改造，但这次俄罗斯直接表示这种战略装备还是不要轻易谈及，直接关闭了这方面的对话。再次碰壁并没让我们气馁。2002年，瓦良格号终于被拉回国，我国马上开展了一系列测量工作，并抓紧进行相关装备的研发和改进。在瓦良格号的蜕变过程中，乌克兰和俄罗斯并没有对我们伸出援手，这一切全都是依靠我们自己罢了。俄罗斯在此过程中竟然还觉得没有他们的帮助，中国很难将这艘航母完成改造。这其实当初参与过瓦良格号建造的差不多都这样认为，因为他们知道这艘航母除了骨架和舱室，剩下的基本上都需要重来，这个工程太大太复杂，他们觉得中国在确定可行性上就需要差不多5年时间，但显然让他们失望了。2015年，瓦良格号从开始改建到试水再到交付，仅仅用了7年时间。可能现在的辽宁舰着实让俄罗斯吃了一惊，联想到自己那艘差不多报废的库兹涅佐夫号，科罗廖夫神情忽然就变得容易理解了。